大家好，本期凯创新闻的主要内容有：凯创光电青岛、胶州、上海新区路灯巡检，亮灯率100%。凯创光电参展2017第十二届中国济南国际太阳能利用大会暨分布式光伏发电展览会。滨州烟台客户到凯创智慧城设施公司考察公交候车亭项目。凯创智慧城设施公司参展2017济南国际广告私信展。近日，山东凯创光电对两年前施工的胶州上海北路太阳能路灯进行巡检。胶州上海北路路灯工程起点为上海北路中段，终点为站前大道，全长4.8公里，共安装太阳能路灯251盏。经过巡检，仅有3盏路灯未能正常亮灯。经凯创技术人员检修后发现，一盏为24号灯，系绿化单位施工人员误将电线铲断；另一盏为69号灯，为电池长期泡水造成的电池端子接线老化；第三盏为245号灯，电池被盗，经检修人员维修后均已正常亮灯。截止2017年3月6日，上海北路路灯亮灯率达100%，路灯工作正常，电池存电量充足。3月14日，2017年第十二届中国国际太阳能利用大会暨分布式光伏发电展览会在济南开展，凯创光电公司于明月、常宪镇带队参展。展会上，公司展出了自主研发生产的蜂窝状通孔结构 LED 路灯、投光灯及庭院灯等产品，同时也展出了路灯智能控制系统以及便携式太阳能发电系统，得到了各参展商和观展人员的关注，并收获了众多潜在的意向客户。近日，滨州市某交通局、财政局客户一行到凯创智慧城设施公司考察。本次来访，一方面是实地考察凯创公司的企业实力和生产能力，另一方面是为了实地了解凯创候车亭产品样式的效果。来访的领导们参观了凯创智慧城设施候车亭广场和生产车间，对凯创的各项实力均表示满意。同日，来自烟台招远市的客户也来到了凯创智慧城设施考察。凯创候车亭在省内的品牌认知度已上升到全新的层次，公司同时服务于多家客户的能力得以不断显现。3月19日，2017年第26届国际广告四新 LED 展览会开展，凯创智慧城设施公司徐坤带队参展。我公司在展会上展示了近年来推出的新款公交候车亭、公交站牌等经典样品，现场吸引了很多的行业人士的参观。此次参展使参观者了解了凯创智慧城市设施的强大技术优势，为未来的市场推广创造更多的机遇。展会观众对产品产生浓厚的兴趣，多家客户表示出强烈的合作意向。感谢收看凯创新闻，凯创期待与各界朋友共谋发展。想了解更多资讯，请登录凯创官方网站或关注凯创微信服务号。我们下周再见。